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强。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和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喂，二玲啊，你眯眯嘴咁笑，谂紧啲乜嘢咧？冇，我谂翻起琴日有一个人话俾我听关于一个鬼佬食中药嘅故事啊！我而家谂翻起上嚟啊，仲觉得好好笑啊！咩话？鬼佬食中药？喂，讲嚟听下咩事啊？有一个外国人，佢咧就有一次肚痛喎。大概他是吃错了东西啦，于是他公司的同事呢就建议他吃保济丸了。你知啦，很多中国人都吃保济丸去医肠胃不适的啦。于是呢，这个中国人呢就将一樽保济丸就给这个外国人吃啦。大概在一个礼拜之后，这个中国同事呢就问候这个外国人，关心他肚痛的情况。咁你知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呢？发生什么事啊？那个外国人怎么了？那个外国人呢就首先就大赞中国人的保济丸非常之好嘢，佢话佢食咗一粒就已经成个人舒服晒。于是嗰个中国人呢就大声笑起嚟啦。你知啦，保济丸芝麻咁细粒，净系食一粒系唔够噶嘛，系要食好多粒噶嘛。系啊。但系咧，由于嗰个外国人佢唔知道啊，佢食咗一粒咧就好翻晒，佢仲话俾人听啲保济丸真系灵啦，净系食一粒就冇事咯。于是嗰个中国人咧就大笑起嚟，佢谂。芝麻咁细粒嘅一粒丸就可以医好肚痛，阿婆你话好唔好笑啊？唉，二靓食一粒保济丸就可以医好肚痛，你又觉得咁惊奇？嗱，前一排啊，英国王子同埋王妃嚟访问香港，你又知唔知道英国皇室每次外出访问嘅时候都会随身带俾盒同类疗法嘅疗剂啊？呢啲药物嘅成分啊，轻微到不可思议嘅，差唔多可以话系等于你将一滴本来嘅药物。放入奥林匹克 size 泳池里面，跟住咧又喺呢个泳池入边攞滴水出嚟，放入第二个同样 size 泳池里边，搞啊搞真系搞晕晒，然后咧再攞一滴放喺第三个泳池度，又搞啊搞咁捞匀佢，如是咁样咧就可以冲淡到10个泳池，跟住呢啲冲淡咗个药就可以爱嚟医病噶啦，系唔系噶？又会咁神奇嘅？啲药物已经冲到好淡噶咯，你话啲药物可以医病？究竟可以医啲咩病啊 ？Paul， 嗱，呢啲冲淡得咁紧要嘅药物咧，原来喺1800年代已经帮助治疗到无数传染病噶啦。而当时同类医疗嘅病人喺严重可怕传染病之下嘅死亡率咧，只不过系对抗式医疗，即系俗称西医啦，病人死亡率嘅一半，甚至1%咋。嗱，比如喺1849年啊，美国新辛纳地嘅霍乱病流行，当时有个统计显示出。1160个病人里面呢，死亡率呢只不过是3%，而接受正统西医治疗的病人死亡率呢就达到48%-60%。在1878年，美国南部呢出现黄热病，咁啊同类医疗治疗之下的死亡率呢通常只是正统医疗死亡率的1/3。仲有啊，当时保险公司受保顾客如果接受的是同类医疗的话呢，保险费更加可以打个9折啊！嗱，讲翻英国皇室啦，喺1948年英女王二世生查理斯王子嘅时候咧，出现难产嘅问题噃，而当时即系群医束手无策，有好几位医生咧就建议话不如剖腹取子啦，而当时英女王嘅御医约翰威尔爵士咧就要求暂时唔好开刀住，先试下佢嘅同类医疗药物先，佢俾英女王一剂同类疗法嘅疗剂。跟住查理斯王子咧就好顺利咁样生咗出嚟啦。原来英国皇室喺1830年就已经开始采用同类医疗呢一种方法噶啦。咁除咗英国皇室之外，仲有边啲我哋识得嘅人系用同类疗法噶？嗱，二靓，其实咧喺美国同埋欧洲好多名人，例如大文豪查理士狄更斯啦、威廉克格里啦、美国文学家马克吐温、韦氏字典作者丹尼韦士德。
教皇拜尔十世、洛克菲勒、印度国父甘地，同埋近年获得诺贝尔和平奖嘅杜丽莎修女等等，都系我哋所熟悉嘅名人嚟噶。而佢哋都系采用同类疗法嘅人物。你都知啦，黑人女歌手 Tina Turner，Tina Turner， 佢喺佢嘅自传入边《I Turner》入边提到，以前嘅身体同埋婚姻问题都系好唔愉快嘅，同埋亦都系因为健康问题，令到佢嘅事业咧处于一个极低嘅境界。后嚟有人介绍佢去英国睇一位同类医疗同埋自然医疗嘅医生，经过呢个医生悉心料理，佢终于完全康复。而家好多人都见到 Tina 以一把年纪依然能够喺台上面活力四射啊，都好奇怪佢嘅精力究竟系边度嚟嘅咧？仲有啊，二令我哋熟悉嘅无敌女金刚咧，连西伟达啊，佢亦都好崇尚同类疗法噶噃。Lindsay 咧，佢自己亦都曾经考虑过放弃荷里活嘅明星生活，去重新读同类医疗，希望成为一位同类疗法医生添。你都知啦，伊丽莎白泰莱咁多年以嚟，成日都因为服食过多嘅化学药物，时不时都要入医院戒毒。最近更因为一年之内服食咗过万粒嘅医生配给药物，令到佢再度陷入困境。结果咧，伊丽莎白泰莱经过朋友介绍之下，去咗法国接受一位同类疗法医生嘅治疗。而呢位法国同类疗法医生亦都帮过世王妃 Ferdy 减肥噶。嗱，呢一啲都系我哋所熟悉而用紧同类疗法嘅出名人士。讲开又讲啊，阿坡，你头先所讲嘅嗰种药物，比起我哋嘅保济丸更加少嘅成分啦。你话呢啲叫咩药话？嗱，同类医疗英文咧称之为 homeopathy， 有200年历史噶啦。咁到底同类疗法系咩嘢嚟噶？到底呢一种系咩嘢医疗嚟噶？咁神奇嘅同类咩啊？二令啊，同类医疗咧，简单嚟讲系一种用药嘅原则。呢一种原则系基于一种同类相治嘅原则嘅。哦，我明啦。喂，系咪即系我哋中国人所讲嘅以毒攻毒、以形补形嘅方法啦？啊，睇你都几叻喎吓，冇错啦。嗱，同类相治咧，就系我哋中国人所讲嘅以形补形、以毒攻毒，好相似噶。但系咧就有啲唔同。虽然大家都系属于选用药物嘅准则，同类疗法咧就有啲唔同啦。佢唔同嘅地方就系喺用药嘅时候。我哋点知道呢种药物嘅疗效喺边度呢？或者边种药物可以医边一种嘅病呢？嗱，譬如讲，我哋中国有几千年嘅草本药物啦，我哋都知道有神农尝百草，即系话当时嘅人不断咁尝试试用唔同嘅草本植物、矿物或者动物身体部分，跟住去观察身体各个病征嘅反应嘅疗效，可以话系一种咁多年以嚟尝试嘅结果。在尝试的过程里面，有很多人会不幸地被草药毒死的，但是有些人呢也都因此而会被医好的噃。我们在这么多千年以来收集起来的经验呢，就成为我们中草药的治疗基础了。现代在西方药物的对抗医疗方法也都主要是用动物来做实验的，例如葵鼠啊、白兔啊、老鼠啊，来观察药物的疗效。而同类医疗的方法就是说，如果我要知道哪一种药是不是能够治疗哪一种病呢，我们就要根据这一种药在健康的人身体里面制造一种相似的病征而定的。即是说，一只药如果能够医疗头痛的话，那么这一只药呢就要能够在健康的人身上制造相似的病征，即是头痛了。如果要治疗发烧的话，就要找一只药能够在健康的人身体上面制造发烧。如果要找一只药去医肚痛或者肚泻呢，这一种药就要能够在健康的人身上制造肚痛或者肚泻的了。听起来这个医疗的理论跟我们一般人所熟悉的是好像很不同的。我还以为医发烧就要找一只药是可以退烧的啦，医头痛就要吃止痛饼去止痛，医肚泻我们就要吃止屙药。我怎会想到啊，要找一只正确的药是要在健康的人的身体里面能够制造同样的病征呢？那这一种同类疗法到底是哪个人发明的？是哪个人想出来的呢？二令啊，发现同类医疗的人是18世纪一位德国医生，他叫做山姆哈尼曼医生。他除了是一位受过传统医疗训练的医生之外，他亦都是一位化学师，亦都即是我们现代的药剂师，还有他亦都是一位极有语言天才的人。他在24岁那时已经精通7国语言了。当时他在医学院毕业之后，只是行医了几年之后就放弃了医生的工作。
原来当时的医疗方法是采用一些放血啊，或者用吸血虫的方法，又或者给病人服食大量毒药，好像说水银啊咁样，令到病人不断流口水或者排泄。因为当时流行的医疗理论呢，就是说认为人的病是由于身体有坏的液体而引起的，而治病是要用放血或者用重药将体内坏血液逼出体外。阿尔玲啊，你知唔知啊？美国国父华盛顿呢，在有一次受寒患咗感冒发高烧，结果三位医生先后放咗四次血，在24小时华盛顿总统就因为出血过多而死亡啦。嗱，呢一种医疗方法用咗好几百年噶啦，直到19世纪中期先至停止。当时呢个流行程度可以由历史上嘅例子睇得出嚟。例如一位法国医生曾经讲过笑咁样话，佢一生行医所放嘅血呢，是多过拿破仑战争中所流的血添。而法国在1833年输入了4100万条吸血虫。美国有一间最大的药厂，在1856年间一年之内就输入了50万条吸血虫。而第二大的公司呢，亦都同年内输入了成30万条吸血虫那么多。而当时的医疗方法在现代人的眼光看来呢，是非常之野蛮和好伤身体的。当然啦，这些方法今时今日已经被人遗弃的了。而哈尼曼医生就是生活在这个这样的时代里面，他的行医几年时间里面呢，已经觉得这种方法所伤害的病人是多过他能够医治的病人的。他不能够忍受这种方法，于是呢，无奈他就放弃了用这种方法行医了。那他放弃了行医之后又用什么方法去生活呢？好彩哈尼曼医生是一位语言天才，为求生计他就做些翻译工作了。他当时埋头埋脑地翻译了很多医书。咁喺1789年嘅时候，哈尼曼医生翻译咗当时一位好出名嘅爱丁堡大学医学教授威廉克伦 William Cullen 嘅一本药典。喺呢一本药典里面，克伦教授系解释点解金鸡纳霜呢一种树皮做出嚟嘅药物能够医治当时盛行嘅疟疾病，所谓发冷发热嘅病。佢嘅解释就系话，金鸡纳霜嘅药效系由于佢嘅味道系带金苦同埋有收敛性嘅作用。你话苦同埋收敛性？其实好多嘢都系咁噶啦，唔通苦瓜又可以医治疟疾病咩？冇错啦，哈尼曼当时都系咁谂，佢觉得点解金鸡纳霜能够医治疟疾病嘅原因，唔应该系因为佢嘅苦同埋有收敛作用噶，好多其他草本药都有同类性质噶啦，又唔见佢哋可以治疗疟疾，于是佢都好怀疑其中嘅解释。佢身为一位药剂师，于是咧就用实验去证明呢一个药理啦。他做了些什么实验啊？原来哈尼曼医生在他读医的时候曾经患上疟疾的吧。后来他自己用金鸡纳霜医好自己，于是他对这种病是自己有经验的。哈尼曼医生于是自己就服食金鸡纳霜了。哇，什么话？自己没有病拿金鸡纳霜来吃啊？危不危险一点啊？啊，是哈尼曼服用金鸡纳霜的时候呢，身体上渐渐发生变化。他是不是中毒啊？喂，是不是？不是，他以前曾经患疟疾病的时候的病征呢，又重新在身上出现，例如好像说发冷发热啊、飙冷汗啊、软弱无力啊、心跳头晕等等。哇，那还不是说中毒？诶，听埋先啊，二令。但是当哈尼曼停止服药的时候呢，身体疟疾的病征呢就很快地消失。但是当他再次食用金鸡纳霜的时候，病征又再次出现，再次停药，病征又再次消失。病征消失了之后呢，身体是完全正常，一点都没有受影响啊。完全没有后遗症？哈尼曼这一次的实验得到个很重大的启示，他领悟到原来药物治疗是真的有一种原则的，不是好像当时流行无论医什么病都是用放血方法、吸血虫、水银毒清泻就得的了。药物之所以能够医治某种病征，一定要能够在健康的人身体上产生相似的病征才得。为什么呢？岂不是火上加油？头痛的时候还要用能够制造头痛的药去痛上加痛啊？表面上看来呢似乎很没道理吧，但是临床事实上同类疗法确实有非常好的疗效，而采用药物亦都遵从这种同类相似的原则，这些是不能够否定的事实来的。要明白同类疗法，我们首先要对医疗基本理论作进一步更深入的认识。我们目前所认识的对抗式疗法，俗称西医，是着重在化学层面的医疗方法加上外科手术，而同类医疗是属于物理层面的医疗方法。物理治疗法？不是物理治疗，
是物理层面的医疗方法。二玲啊，你听过物理学里面的牛津定律未啊？咪睇小我啊，我考会考嗰时啊，物理攞 A 噶。咁啊，等我考下你先。嗱，牛津物理学入边嘅第一条定律系乜嘢啊？动力同埋反力系相等同埋相反啊嘛。Action and reaction are equal and opposite。算你啦。嗱，如果我哋从物理学角度嚟睇同类定律嘅话咧，当我哋身体受到一种外来力量推动，身体就会作出相反方向同埋同等力量嘅反应。哦，我明啦，即是说如果用能够制造头痛的药加入病人身体，身体就会作出反头痛的力量。用制造发烧的药呢，身体的反应就会反烧。那等我想想先，止痛药退烧针，那又有什么不同啊？死了，喂，我又好像不明白，大家的功用都是用来止烧和止痛的嘛。那二零，如果根据这个牛津定律，采用止痛能力的药物加入身体，或者那些能够减烧的药物，而当身体作出相反反应的时候呢，那就是应该更加痛和高烧咯。那又似乎好像不是这样的、哦、很多人他吃头痛药，头痛就会没了啦，吃退烧丸就没了发烧啦。那这些用对抗方法的病人呢，以后的头痛是不是真的没了呢？或者小路仔发烧吃了退烧药之后是不是越来越少呢？那又似乎不是、哦、很多人吃头痛丸吃了几十年都是还吃着，而很多小路仔的发烧又是连续不断，发炎又发，搞极都不断尾的。那如果我们明白身体的症状，例如说头痛啊或者发烧是身体给我们一种警号，或者是一种防御机能，化学的药物直接去制止这种身体的反应和防卫机能，就算给你暂时止痛或者退烧，身体只会变得更加孱弱，不能够再发出警号的了，同埋还会失去内部调节的能力。而从另外一个层面解释呢，如果我们明白身体的症状是我们身体帮助自己复原的机能的话，那采用一些能够制造相似症状的疗剂，就是等于加强身体自己已经作出的调节，因此帮助身体迅速复原。还有啊，二玲啊，嗯，一种是属于化学层面的治疗，而一种是属于物理层面的治疗。一般的对抗式西药是采用含有一定分量的化学物质，而这些化学物质在身体生化层面而产生直接干预。但是同类疗剂是一种物质含量极低的药物，甚至乎在制药过程里面，药物不断地以几何级数的稀释，最后基本上已经不再含有原来的物质，剩低落嚟嘅呢只係一种能量，再唔会有任何物质成分㗎啦。因此同类疗法係采用疗剂嘅能量同身体嘅生命力量发生互相交合共鸣，而导致身体适当嘅调节而回复健康。至于身体内部点样去作出调节呢，我哋就仲未清楚㗎。起生命力係咪即是我哋中国人所讲嘅气呀？係啦，同类疗法同中国的针灸、气功都是属于自然疗法的系列，大家都认同人的身体具有一种自我调理的力量，针灸、气功就称为气，同类疗法就称为生命力，大家都用不同的方法去帮助身体调节这种力量，而再由这种生命力再指导身体生化层面作出适当的运作，令身体回复健康。而你啊，如果你还有更深入的问题呢，不如我一起去问下袁医生啦。袁医生啊，我头先同阿二丁咧讲解咗乜嘢叫做同类疗法，同类医疗已经有200年历史噶啦，近年再度喺世界各地流行起嚟。究竟近年医学界对同类疗法做过啲乜嘢科学性嘅研究咧？哦，其实你头先嘅解释已经唔错噶啦。同类疗法系一个非常之深奥，同埋同一般人所认识嘅医疗系好唔同嘅，可以话系啱啱相反，唔系三言两语可以讲得出嚟嘅。而对一般人来看，任何的医疗最重要是有实际的疗效，理论呢还是其次。同类疗法在医学史上呢是有不少的争论的，现代科学仍然是没办法量度到同类医疗的疗剂所含的能量。正如我们还未有仪器能够探测到人体经络的气的存在一样，又等于我们以前未曾发明电子显微镜的时候，我们是没办法去观察病原体的存在一样。是、哦、即
即是我们未有显微镜的时候是没办法去看到微生物和身体的细胞一样的。其实近年来医学界对同类疗法做过很多个实验的了，包括临床、动物和植物都有。例如英国临床药理学杂志也有一篇对类风湿关节炎治疗的报告，实验中发现采用同类疗法治疗的病人里面有 82% 的病情得到了改善，而没有接受药物的对照组的病人，即是说只是用安慰药没有真正用药的病人里面，他舒缓的人数只不过是 21%。 另外还有一份科学文献发现，在对付纤维发炎的病人里面采取三种同类疗法的疗剂，即是 Arnica、Rustoc 和 Bryonia 这三种药里面，如果这三种药配搭是适当的话，在对付纤维发炎的病人是有相当多的帮助的。在牙科方面亦都有一份实验发现，如果采用 Arnica、Hypericum 这两种同类疗法的药物，30位病人里面每隔4小时服食这两种药物，有 76% 的病人在掹了牙之后呢神经痛减低的，而对照组里面呢只不过 40% 呢感觉到痛楚减低。法国亦都有一个研究是对93位分娩的妇人做的，发现采用同类疗法的妇女平均分娩的时间呢是 5.1 小时的，而没有用同类疗法的对照组妇人呢分娩的时间呢是需要8.5小时的，其中用同类疗法的妇女里面呢只有 11.3% 是分娩过程呢是 有问题的，而在对照组里面呢有 40% 呢是有不寻常的分娩。甚至乎在动物实验里面呢服食 Chelidonium 这只同类疗法的白兔，在34日之内呢它那个胆固醇呢是比对照组是减低了 24% 那么多的。还有一篇在人体毒物学杂志里面提及了，在吃了生埃毒中了生埃毒的老鼠里面，如果用同类疗法的疗剂是可以帮助老鼠加快将生埃毒排出体外。另外亦都有一篇是关于一群有胎死腹中倾向的猪乸做的实验，他们发现如果经过同类疗法治疗之后，胎死腹中的情况是会由 20.8% 是减到 10.3%， 即是减少了成一半。在印度亦都有一个用白老鼠做癌症的实验，发现在77只接受同类疗法治疗的患有癌症的老鼠里面，52% 是生存是多过一年的。另外77只没有接受过治疗的白老鼠呢在10日至15日之间呢都完全死亡了。另外英国一间药剂学院亦都做过一项调查，发现同类疗法的药物是可以帮助动物忍痛的时间加长，即是说呢是有止痛的能力了。甚至在实验里面呢是证实了同类疗法里面的黄蜂毒那一剂和希斯他命这两种同类疗法呢的药物呢是可以减少耗减白血球产生引起敏感的物质的，即是证实了同类疗法的药物是对敏感症是有疗效的。哎呀，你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刚刚买了一个最新科技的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的，那就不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系www.healthshop.com.hk。仲有喺另外一个实验里边发现咗同类疗法嘅药物 Cilicia。是可以加强白血球里面聚着细胞的活动，换句话来说 Cilicia 即是可以增加白血球防御的工作了。另外还有一个用鸡蛋胚胎做的实验，发现10种同类疗法的药物里面有8种呢是可以阻止鸡蛋胚胎里面的病毒的活动的，而病毒的活动呢是可以减低 50% 至 100%。 这个实验最重要的地方呢是证明得到同类疗法的疗剂是对病毒也有相当好的疗效的。
因为呢现时对抗式医疗的药物里面对病毒性的疾病呢是完全没办法的。几年前美国加州圣地牙哥有一位中学生叫做 Jessica Chow， 他在做过一连串的实验，发现如果呢能够将商业用的肥田鸟经过同类疗法制药的充能的方法调制之后呢，是可以加速芽菜和红豆的生长了。这位华人学生呢是还因此而得到了几项奖品添。袁医生啊，听你所讲同类疗法这个医疗范围是非常之广泛的、哦、在动物、植物、怀孕分娩、中毒、神经痛、风湿、胆固醇过高、牙痛、癌症、病毒性毛病，好像一般的伤风感冒甚至艾滋病都有帮助的、哦、而同类疗法还可以加强身体的免疫功能添、哦。还有我刚才所讲的呢，对流行性传染病有显著的疗效添。同类疗法治疗范围更包括一般文明人的毛病，好像说精神病、心脏病、高血压、糖尿病、妇科、敏感、儿科、牙科、眼耳鼻喉科，最近新兴的运动创伤科添。以前同类疗法医院有很多病人本来打算要开刀的，但是在排期等开刀的时候呢，接受同类疗法而结果医好了，不需要开刀添。甚至乎对智力迟钝的儿童都有帮助。所以印度国父甘地形容同类疗法是医疗中范围最广和疗效最高的医疗方法。袁医生啊，你刚才讲起那个中学生将啲商用的肥料用来充能之后对植物有良好的效果，那到底充能是什么来的？同类疗法的药物里面呢，其实有成2000多种的，80%是来自草本的，15%是来自矿物或者化合物，另外5%呢是来自毒药里面得回来的，譬如呢蜘蛛毒啊、蛇毒啊、黄蜂啊里面提炼出来的。其实同类医疗的药物最独特的地方呢，是可以说在制造的时间呢是要经过两个阶段得回来的，一个呢就是稀释了，而第二个呢是要将药物充能了。即是说每一次我们是要将药物用1/10、1/100或者50/1000的稀释的方法不断地稀释的，但在每次稀释之后的药物呢，我们是要不断地来到撞击它的。相当复杂、哦、要留心听着先。例如呢，如果我们是用1/1000的稀释方法制药呢，我们首先就要将植物里面榨出来的液体将其中一滴加入99滴水或者酒精里面，跟住呢嚟到撞击佢100次，咁呢个药呢就成为第一个分能啦，第一个 potency 啦。而我哋将第一个分能嘅药其中嘅一滴再拎咗出嚟，再加入99滴水或者酒精嘅时候呢，我哋再嚟到冲撞佢100次呢，咁呢种呢就变咗成第二个分能啦，或者第二个 potency 啦。跟住如是者，我哋可以做第三嘅 potency，就是将一滴液体再加99份水或者酒精再冲击它100次了。其实所有同类疗法的药物呢，都是要经过这种这样的过程才制造出来的。还有分能呢是可以高到成千成万那么高的。换句话讲，这些药咪会越来越淡咯。Erling， 或者是等于头先我们所讲的例子啦，将一滴同类疗法的疗剂滴在奥林匹克赛事泳池里，然后呢搅搅匀佢，再喺个泳池度攞滴水出嚟放喺另外一个泳池入边，咁样一路咁样搅，摆好多个泳池之后，跟住呢再攞滴水出嚟，原来嗰滴呢已经变得非常之稀释㗎啦。咁即係话原有嘅药物最初虽然係由毒药提炼出嚟嘅，但係到最后已经非常之稀释㗎啦，稀释到差唔多完全冇毒素嘅成分。所以呢，同类疗法嘅药剂呢係根本係冇副作用嘅，係冇毒素嘅方法嚟嘅，是一种十分之安全的药物来的。袁医生啊，不要怪我问回转头啊，我有些东西又不是很明白啊。袁医你问啦，我知道同类疗法在一般人来看呢，是一个很不同的概念，是不容易明白的。刚才阿波解释给我听，说同类疗法的药物是要在健康的人服食后发生的病征，然后才明了药物的医疗用途。而你刚才又提及话5%的药物是毒物，好似蛇毒、黄蜂、蜘蛛嗰度得翻嚟嘅。咁当时嗰啲人咁样试毒药，咪好危险咯。
如果万一毒死了那又怎样？虽然用健康的人试用药物是同类疗法走寻心药的方法来的，但是开始的时候很多的药物往往是由意外或者无意之间观察得回来的。譬如蛇毒这只药，它是由康斯坦丁医生在一次意外中领悟到的。有一次康斯坦丁医生去南美热带雨林去探寻啲新嘅药物，喺森林里边咧，被一条毒蛇咬咗一啖啦。当时咧，康斯坦丁医生开始感觉到身体有咗变化啦。于是咧，佢就叫佢当时在场嘅太太观察同埋记录一切佢身体嘅反应咯。嗱，你知唔知道当一个人中咗蛇毒会有啲乜嘢反应噶？我唔知啊，咁究竟有啲咩反应咧？当时康斯坦丁医生面色就变蓝咯，呼吸困难，仲有咧个咽喉咧感觉到有啲嘢顶住咁样样，同埋咧佢唔能够忍受啲衣服嘅薄束，尤其是喺颈同埋腰嘅部位咯，要解松啲衣服，因为唞唔到气啊。同时咧，佢亦都感觉到胸口有啲压迫嘅感觉，左边嘅膊头有麻痹，而呢种麻痹嘅感受咧，慢慢到伸展到左臂，跟住咧佢又昏迷起嚟啦。但喺昏迷之中咧，佢又不断咁喺度讲嘢，语无伦次。喺瞓嘅时候咧，又不时会扎醒，而感觉到呼吸困难，心跳得好紧要啊！嗱，呢种咁嘅情形，好似啲乜嘢病啊？胸口压迫，呼吸困难，面色又变得苍白带蓝，好似心脏病嚟。系啦，南美蛇毒呢一只同类疗法嘅疗剂，系对心脏病有好多嘅用处噶。嗱，除咗心脏病，仲有啲乜嘢病好相似噶？瞓下扎醒，又感到咽喉有嘢塞住，呼吸困难，咁系唔系哮喘啊？冇错啦，南美蛇毒呢一只疗剂对心脏病、哮喘咧都有好好嘅疗效嘅。当然啦，仲有对其他好多嘅症状咧都有帮助噶。咁当人被黄蜂针到嘅时候，会肿胀、会痛，咁系唔系话当人被黄蜂针到？就可以用黄蜂呢一只同类疗法嘅药物去医治咧？系啦，嗱，有阵时由于食物或者药物引起嘅敏感，而令到身体部分肿胀、积水，或者由于因为肾病、心脏病引起嘅水肿，病人会感觉到需要多啲凉爽嘅空气流通。而喺患处咧，如果系用冻敷咧，会感觉到舒服咧，咁呢啲咧都系黄蜂药嘅症状嚟噶。除了我们是由意外这样找到的药物，同类疗法的药物还有其他什么途径可以找回来的？同类疗法有一只疗剂是由冰岛火山泥里面得到回来的。是不是赫拉火山啊？是的，有一次有一位同类疗法医生去到冰岛旅行，他观察得到当时在赫拉火山畜牧的山羊有些很怪的症状在那里。乜嘢怪症状呢？嗱，佢发现原来当地嘅山羊咧嘅面部下爬嘅地方生咗好多好畸形嘅骨瘤啊，东一块西一块，同埋咧佢四肢嘅关节咧又曲又唔直嘅。嗱，呢位医生开始领悟得到啦，呢啲咁嘅骨瘤一定咧系同当地嘅土壤有关嘅，而呢啲羊咧系食紧当地火山土壤里边种出嚟嘅草。於是乎咧，呢啲火山嘅溶泥咧，就成为一种对医疗骨瘤嘅好好嘅良药嚟噶咯。仲有咧？嗱，例如 Arnica 三根草系一种生长喺高山峻岭嘅植物，尤其是喺斜坡山脚里边咧，系最茂盛嘅。而当山羊或者其他嘅动物因为失足跌咗落山坑受咗伤咧，佢就会自己去走寻呢啲三根草嘅植物嚟到食噶。三金草显然咧系对呢啲失足跌伤嘅毛病有帮助咯。于是乎，三金草咧喺同类疗法咧就成为一种家庭不可缺少嘅救伤药。喺任何跌伤或者硬物碰撞到身体瘀或者皮下微丝血管破裂而引起身体发生嘅瘀块，或者甚至乎脑部血管爆裂，譬如中风咧，都能够帮助加速痊愈嘅。尤其是在运动员肌肉过量运动造成周身冤痛，三金草呢都可以帮助消除冤痛和疲劳的。还有你们不用怕药物的副作用了，
因此好多运动员都喜欢采用这种三金草的同类疗法的药的。哇，听起来挺得意的。还有啊，当哈尼曼医生早期开始用同类医疗医病的时候呢，他遇到一位病人，这个是一位画家来的。当时这位病人呢长期患有胃病，哈尼曼医生用尽当时已经认识的同类疗法的药都医不好，百思不得其解了。但是有一次哈尼曼医生留意得到这位画家在画画的时间呢，习惯地很喜欢将毛笔呢塞到口里来到捻下他的、哦。哈尼曼医生于是呢就怀疑了，会不会因为长期不断接触这些毛笔里面的物质而引起这种肠胃的毛病呢？于是乎他呢就叫这位画家不要将毛笔放在口里面了。没几耐呢，这位画家的胃病呢就好了。哦，咁所以后来墨鱼嘅墨汁就成为咗治疗肠胃问题嘅同类疗法药物啦。而呢，你真聪明啦，阿波，你有嘢问啊？系啦，袁医生啊，既然同类医疗嘅药物有咁唔同，配用药物嘅原则又系咁唔同，咁我谂同类医疗嘅诊断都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啊。波，你讲得一啲都冇错啦，同类医疗咧系一种用药嘅原则，系根据病人受了疾病的感染或者外来压力导致身体元气受了干扰之后所作出来的反应而定的。换句话来讲，同类医疗是没有一种药是对付某一种的疾病的，例如头痛。其实在每一个头痛的病人的头痛的形式都会不同的。譬如有些病人痛的部位可能会在右边，而痛的时候会有一种膨胀的感觉的。而有些病人呢可能会在12点钟那段时候呢特别痛，而有些病人呢是痛的地方呢是好像个头壳有很多的锤仔来到敲击一样的，而有些人的头痛的时候呢会面青青，而有些人的时候痛的时候呢也都会面红的。所以说在每一种不同形状的头痛呢，在同类医疗的用药的方面呢，是都会采取某一种不同的药物去配搭每一种不同的头痛的。嗯，听起来是相当之复杂的。是啦，所以在我们的治疗里面呢，我们是需要花相当长的时间去了解每一个病人身体不同的地方和他的特质，和他对疾病的特别的反应。还有啦，我们在医疗里面呢是有不同的层面的。譬如有些是跌亲啊，被利器割伤啊，刺亲啊，或者皮肤灼伤呢，这一类呢是属于意外创伤的问题呢，那我们的医疗呢就比较简单一点了，因为只需要几种药呢就可以处理到这些问题了。在第二个层面呢，即是所谓的急性病来讲呢，譬如一般的伤风感冒啊，出疹啊，生炸腮啊，出水痘啊，或者间歇性的头痛啊，食错嘢啊，肠胃病啊，肚屙这类的问题呢，我们都有一些特别的同类的疗剂呢是去帮助的。但是对付很多文明人的毛病，譬如一般文明人的慢性病，我们就是需要采取一种比较整全的方法。即是说我们就不是只是对付病人的病，我们不是只是医那个病人的病征，譬如他的高血压、风湿、糖尿或者抑郁，我们是需要顾及到有关整个病人整体的情况，譬如他的精神情绪方面，他附近的环境整体的感受，譬如他是不是一个很怕冻的人，或者一位很怕热的人，他饮食方面有什么特别，有些什么特别喜欢吃的东西，或者有些什么东西是不喜欢吃，或者吃了之后会觉得不舒服的，他还有没有特别的恐惧呢，或者有特别的怪异的嗜好，还有他发病的原因，譬如是不是因为受了寒、受湿、受热，或者因为受人责骂，或者长期受抑郁，突发性的惊或者喜、失恋、亲人死亡的打击、工作环境的变迁，还有可能因为是挂念屋企人所引起的，还有病人以前所患过的病、人生特别的经历，还有上代有些什么病呢，我们都是需要知道的。而这些呢都可以帮助我们同类疗法医生呢去配搭一种适合这个人整体的同类疗法的疗剂啦。而这种疗剂主要呢是要令到病人整体的生命力加强，而当病人的生命力加强之后呢，身体呢就会自然去调节身体不适的地方啦，平衡返身体的状况。可以说同类医疗呢是医人，不是单单只是医病的一种医疗方法，可以讲得是一种不折不扣的整全的医疗方法来的。哇，都好复杂的喎、哦。
所以在同类疗法医生的病人首先要填妥一份几页厚的问卷先，个人的情况就要预先记录下来，不是那么简单的。在一个对病人和对医生都好像那么复杂的医疗方法，那同类疗法有什么好处啊？同类医疗最好的地方可以这么说，同类疗法是一个整体的医疗，所以同类医疗是一种非常之有真正疗效的方法，无论是急症病、慢性病、老年人的毛病、儿科、妇科、精神科、牙科、严重的绝症、遗传病等等都有良好的疗效的。第二，同类医疗这种药物是因为经过一种特别的处理方法，那个药份是很轻的，而有毒素的成分都完全消除了，因此同类医疗的药物是一种不会有化学副作用的药物来的。第三，同类医疗是一种能够治愈病人的方法，因此在长远来说这种是一种比较长期都医不好人的医疗方法，便宜得多了。还有啊，医疗的药物大多数是附带在糖粒上面的，所以小蚊仔或者 BB 仔都不会拒绝服用同类医疗的药物的，可以说是一种老少都咸宜的医疗方法来的。余医生啊，听你这么说同类医疗有这么多好处，那应该是很受欢迎的啦，但是为什么我们在香港从来都没有听过这种同类医疗的呢？没错，同类疗法对香港人是一种比较陌生的，但是同类医疗在世界各地已经很快地复苏了。譬如近年来在美国，大概在1970年早期本来只是有50到100位同类医疗的医生的，但是在1980年中期美国已经有超过1000位以上的同类医疗的医生了。根据华盛顿邮报的报道，研究同类医疗的医生在1980年和1982年之间已经增加了成一倍那么多。还有在食物药物消费者行政杂志里面也都有一份报道，他说在1970年至1980年早期同类疗法的药物的销路已经增加了成十倍那么多。啊，袁医生，那么其他欧洲国家又怎样？在英国皇室1830年以来都采取同类医疗这种方法。最近英国有一个消费者的团体调查了他们的28000个会员，发现原来 80% 的会员已经用紧在对抗式医疗以外的医疗方法，其中接受过同类医疗的人里面 70% 表示他们的病情已经改善了。纽约时报报道，在英国每年去探访同类医疗的病人增加率是每年 39% 的，即是说差不多每三年就已经双倍的增加了。英国医学杂志调查也都发现 42% 的英国的医生都已经曾经将病人介绍去看同类医疗的医生的。在法国有11000个医生是采用同类医疗的方法的，在全国医生每8位是有1位，即是 12%，而法国市民有 5% 是经常去看同类疗法医生的，而法国有成20000多间药店都是有售卖同类医疗的药物的。法国6间医学院里面都有同类医疗的课程，同埋所有药剂学院同埋4间兽医学院都是有教授同类医疗的课程的。德国已经有成5000-6000个医生是采用同类医疗的方法，普通来讲大部分西德的药店都有出售同类医疗的药物的。最近苏联还起了第一间要收费的医院，原来是同类医疗的医院来的。原来苏联政府认为苏联人是宁愿出钱都要去看同类医疗的医生的。南美洲的巴西已经有成2000多位同类医疗的医生，同埋有成10间同类医疗的学院。其余的南美国家都有成数千位以上的同类医疗医生，印度有成120间4年到5年的同类医疗的医学院，其中有部分是由政府资助的。印度有成100000个受过专业训练的同类医疗医生，而其中1/4本来还是对抗医疗的医生。那澳洲方面又怎样？澳洲、纽西兰都有无数的同类医疗医生，而南非政府也都有同类医疗医生注册的条例。其实在美国，除了我们所熟悉的对抗式医疗所用的药物，美国国会在1934年已经有法律管制和认可同类医疗的药物，管制同类疗法药物的制造和标准。哇，原来同类医疗在外国已经这么盛行了，
香港的人仲好似井底之蛙咁，简直唔知道医疗界有咁大发展。世界上医疗嘅现象系咁多元化。阿袁医生啊，你对医疗嘅展望又系点睇法呢？其实你睇翻30几年前咧，一般所采取嘅医疗嘅方法，喺今时今日睇翻嚟讲咧，会觉得系好原始嘅。而100年前所采取嘅放血、吸血虫、用水银毒嘅方法咧，而家嚟睇咧，简直系野蛮添。咁你可以睇到咧，其实医疗方法咧系不断咁演变嘅。我哋希望同类医疗咧系会成为医疗界里边嘅一部分。而不是说一种正统医疗以外的一种另类医疗方法，而将来呢希望好似到外国很多地方一样，同类医疗呢会变成一种首选的医疗方法，而不是说一些病人要等到走投无路时候才采用的医疗方法。当然啦，将来的医疗方法是需要我们自己努力去推进争取才能够得到回来的。哦，袁医生，听你这样讲法，同类疗法这种医疗方法在将来一定会重振声威，再次受到重视的，再次为有病痛的人类服务。那我们就幸福了。